好，那上课之前呢，我首先对应我们昨天下午一个单元的做一个回顾吧，对那个单元比较重要啊。昨天下午最后我们是不是讲了一个自定义批量删除是吧？其实就带大家做了一个自定义多选的一个功能啊。所以在做这个功能的过程中其实就为了让大家理解一个东西，什么东西呢？就以后你搞这个 table view 的时候，界面显示的内容呢，其实是通过模型来决定的。难道你没发现吗？是吧？昨天我们这个案例是怎么做的？我们首先要觉得简单的回顾一下思路因为这个单元比较重要让大家理解一个思想就可以了。好，我们先运行这个程序我们的程序首先我们要求是当用户点击这一行的就出来一个打勾是吧？点一个打勾再点下去取消，到时候用户选择这一行以后对吧？这个可以点击这个删除按钮把这一行删掉这个功能都比较简单这个单元我们是怎么做的呢？我们最本质的是不是在模型中搞了一个什么？搞了一个属性，然后保存着什么这一行的打勾状态，对不对？就是说在模型中搞了一个属性，记录这个打勾状态。到时候当用户点击这一行的时候，是不是会来到reset row这个方法，对不对？我在这个方法中是不是把模型取反，相当于以前是 yes 就搞成 no， 以前是 no 就变成 yes， 对不对？模型一取反以后就刷新表格，对不对？一刷新表格，它会做什么事情？它会重新传递模型数据其实刷新表格目的是为了让它重新调用数据方法，重新传递数据。你发现这个数据一传以后其实最核心的代码就在这里。我们会根据模型的这个属性是吧，来决定这个困件是否显示，对不对？这个其实就是最核心的其实说的本质就是什么？就是说以后就是你搞这个 table view 时你要注意一点什么一点呢？就是通过模型去决定界面的显示如果你想改变界面上什么东西，想删除一个东西想修改一个东西是吧？你不要直接拿到 C 的一些子空间去做事是吧？这样是不靠谱的。为什么不靠谱呢？因为我们有循环利润，明白吧？就像你当时把它这个价格改了，但是一循环利润，它的价格是不是就回来了？为什么？因为你没有把本质改掉，没有把这个模型改掉。能清楚吧？其实讲这个东西就为了让大家了解一个思想给大家简单的看一下这个思想层面上的东西需要大家一点积累的需要一点时间去消化、去积累通过以后的学习来看一下这有一个思想MVC 这个是一个设计模式也是一个设计思想我们简单的看一下就是说 MVC 是什么东西？我们简单的认识一下。就是 MVC 它是一种设计思想也叫设计模式所谓设计模式什么意思呢？就是前人整结的一些开发的经验，以前的人整结的是吧？为了解决一类的一些问题比较方便的解决一类问题MVC 它就是一种设计思想可以说它贯穿于我们整一个 iOS 开发当然你要需要积累一定的项目经验以后才能够深刻的体会这个其中有什么含义，有什么好处这个东西真是你需要积累一定的经验我说它有多么好，多么牛逼是吧？可能觉得我是在瞎吹牛逼对吧？其实就是这样是吧？这个需要你自己去思考先简单的认识一下MVC。那这个里面呢，它有3个角色一个就是 M 就 model 表示模型数据，那还有一个就是 V 就 view 视图，比如我们的 Cell 它是不是也是一个 view 是吧？这称为视图，也是界面，就是你看到的界面。还有一个就是 C 就是 control 就是控制中心，也就是我们所谓的控制器控制器。那它有几个比较明显的一个特征一起看一下。就 view 上面显示什么东西它取决于模型。比如说我们刚才那个例子。这个 view 上面，这个 cell 上面显示什么内容，是不是由我们这个模型决定的，对不对？比如上面有这个图片，有这个内容，有的文字，有的价格，是不是都由模型决定的呀？比如点中这一行，它为什么会来出现这个困件是不是也是由模型决定的？由模型的那个 check 属性决定的，对不对？所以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view 上面显示什么内容取决于模型，那还有个什么？只要你的模型数据改了view 的显示状态也会跟着更改。这个怎么理解呢？比如我们之前我点击这一行的时候，我是不是把它的模型改了？是把它模型的 check 属性改了，对不对？是来到这里，来到 view 的点上去，我是把它的模型的 check 属性改了，是吧？只要这个模型发生了变化，我 view 上面显示的状态是不是也跟着改变？对不对？是不是就是我们前几天搞的这一嘛？是不是？前几天没有提到，这个就是 MVC 思想。那还有一个我们之前应该讲过的，就是我们控制器。它负责创建这个模型是吧，并将这个模型传递给这个 view 去解析，对不对？就相当于我们这个案例，我们控制器是负责加载这个数据，加载这些模型数据，加载这些模型数据到时候传递给我们这个 cell， 也就传递给我们的 view 是吧？那么 cell 拿到这个模型数据，是不是会复制到对应的指令身上去了，对不对？能明白吧？这就是一个 MVC 的思想大家你们简单的认识我们今天就说简单的认识在以后的学习的我
们会深刻的认识一下什么是 MVC 到底有什么好处，对不对现在可能你体会不到也没有关系因为这部分课程其实说实话，这个 Table 这部分课程，你可能学习完后面的1个月课程或者2个月课程你再回来看可能还会有新的收获，因为有些东西可能理解的更加深刻一点，这个呢，这个关于这个 Table 一些基础的知识我们就讲到这里通过前面3天的学习这个 Table 一些基础的知识这些需要掌握的内容是吧？我们也可以简单的看一下是吧？包括什么数据源代理大家应该都会了是吧？比如第一天讲的什么展示多组数据和单组数据是吧？怎么展示大家应该也会了。还有什么常见的一些属性Excel 常见的属性，以及怎么做这个性能优化是吧？以及制定 Excel 制定 Excel 是我们这个比较一个重点的内容，如果这些内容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就花点时间看一下或者问一下身边的同学是吧？问一下我都可以，或者自己去网上查一些资料，看一下视频都是可以的不管是通过什么方式把它搞会了就行了，对不对好，那接下来呢今天我们学习什么呢既然这个知识都学完了，今天呢我们就通过一个案例也通过一个案例就相当于对我们之前的一些知识进行一个复习也通过一个案例复习一下我们之前学到的一些知识学习的一些知识当然也会有新的一些内容主要就是一个复习的一个意义好，那我首先运行一下我这个案例好，这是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购物车应用购物车应用，你发现这上面是不是有很多瓶酒是吧？这个很明显是一个列表数据到时候肯定可以用我们学习这个 Table View 去展示，对不对而且你发现这上面这个肯定是用 Table 做，那下面这个东西下面这个搞个什么？下面这个你搞个 UR View， 再往里面添一些按钮这个因为是能点，添一些按钮，添一些 label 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最好搞个 UR View 最好搞个 UR View， 把这些东西包装在一起你不要直接把里面这些 label 这些按钮添加到后面的控制器的 view， 为什么呢？因为到时候你想如果你想罗顿下面这个整体想罗顿下面这个条，你是不是只要罗顿这个整体就可以了，对不对你不要把它搞得乱七八糟的。像这些东西你看起来像这些 label 按钮看起来就在一个整体最好搞一个UR View的包装起来能明白吧？因为到时候你这个条可能显示在这里，可能显示在上面，那你到时候需求一旦改了，你是不是只要调整一下这个条的值是不是就可以了？调整一下这个条的位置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就比较方便一点能理解吧？这个就是比较简单一个内容那接下来我就演示一下这个程序那这个程序有哪些功能呢我们看一下首先上面我们发现这里有一个什么加号是吧？这加号有什么作用呢？就是我一点击这个加号，你发现这个是变成1对吧？变成1就表示我买了一瓶酒，表示用户买了一瓶酒，明白吧？买了一瓶酒，看见没？这个例子有问题等一下换一个例子。好像有应该是这个有问题也没事嘛，到时候我们做都没问题就可以了。这应该是没做完好，我点击这个加号，发现当我点击这个加号的这个1是不是变了是吧？1变了以后，你发现这个表示我买了一瓶酒，而且这个整价的价格是不是也发生了改变？就表示用户当前买的东西的整合整价是不是39块钱，对不对？比如我再买一瓶，是不是这整价也发生了改变，对不对？比如我买多一点，这瓶酒比较好喝是吧？多买几瓶，买了6、7瓶不要喝醉了，对，买多了是吧？它的整价发现也在改变滚到后面去你发现当我点击这个加号的，它的整价也发生改变 ，label 文字也发生改变，相信大家应该都清楚是吧？那点击这个减号呢？点击这减号就表示我不想要去掉一瓶，比如现在我买了7瓶这个酒，点击减号就表示我买了6瓶这瓶酒，你发现这个整价也发生改变，看见没？注意看，比如现在是573，我一点击这个减号，这个整价也发生改变，对不对？这就是我们一个基本的功能下面还有一些其他的功能，比如说清空其实就是模拟我们一个电商应用就是一个购物车应用，比如说下面清空购物车表示什么？比如到时候我一点击这个清空购物车，表示用户他想把他那个车子清空了是吧？就不再买这些东西发现我不再买了，今天忘记带卡没带钱对不对好，我一清空你发现首先这些 label 是不是变成0了？就表示你没有买这些酒，而且这个整价的 label 是不是也变成0，对不对？这是我们要做的一个功能，明白吧？比如说我再买又买了几瓶以后，这里是不是一个购买？所谓购买，你到时候一点击购买，肯定是跳到下个页面正常来说肯定是跳到下个页面，然后呢下订单了，就真正的去付钱了是吧？消费了，对不对？但是我们这里可能做不了，目前来说，因为我们现在目前还是在单界面那我们就模拟一下我就说当我点击购买的时候，我就把我买了多少瓶酒买了什么酒我就打印出来，比如我一点击购买，你发现下面就有一个打印。
比如说你买了什么酒就是简单的模拟一下，就是购买了3件什么德拉克是吧？我们对照一下，是不是购买了3件德拉克对不对？然后购买了什么3件这个奥塔尼金爵这种酒，然后又购买了2件什么德国啤酒是吧？这就这样，这是一个案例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功能吧。那接下来我们就分析这个单元怎么做那按照刚才我们的分析按照我们刚才的分析，上面这一块是不是搞一个什么东西可以了搞个 table view 就可以了。那下面这个是不是搞一个普户生的 UR view， 然后里面再放一些 label， 放一些按钮就可以了，对不对？下面正好搞一个整体到时候罗的比较方便，能明白吧？那我就不说废话，我直接就写了。这个案例也比较简单可能比较丑是吧？反正以后你可以自己做好看一点。购物车好，我就放在今天的代码里面好，首先我还是把它改成6那首先按照之前我们想利用这个 table view 去展示一些数据想利用 table view 去展示数据，按照我们之前的做法，首先我们是来到这里，把它改成什么UR table view controller 是吧？但是你觉得我们这个案例适合吗？我们这个案例适合吗？我们这案例不适合因为一旦你用了 UR table view controller 注意，因为一旦你用了 UR table view controller， 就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整一个控制器的 view 就是一个 table view， 但是很明显，按照我们刚才的分析，上面这个是什么？是一个 table view， 下面是一个什么 UR view， 明白吧？明白吧？能清楚吗？所以我们搞个普通的 UR view 就可以了。到时候我们自己往这控制器的 view 中添加我们想要的那一次就可以了。所以按照我们的分析这上面是一个 table view， 下面是一个 UR view， 明白吧？那我就把这2个困境先把它搞进去。那这2个先搞哪个呢？先搞哪个都可以，但是可能搞的有一点比较方便，就是先搞下面，按照我的习惯，先搞到下面比较好，因为它比较方便，它连着下面，对不对？像这种随便搞哪个都可以一般先搞连着的中间的，只搞一个，这个搞过来，我为了让你看见它，就把这个颜色改成橙色改成橙色以后，我就设置一下它的约束，就点击这个位置，然后把这个勾去掉，我是不是让它距离左边是0，距离右边是0，距离底部是0就可以了，然后给它一个固定高度就可以了，比如跟西城一样，默认44对吧？然后这个调数就搞好了，这调搞好了以后，那里面那些按钮那些 label 我们就待会再搞，里面一些小的细节我们待会再搞就以后你做一个项目的时候也可以这样，先可以把整体的一个骨架、整体的一个结构搭好关于里面一些小的细节，我们待会再整，明白吧？也就意味着我们上面得搞什么？搞一个 table view 搞个 UR table view。我的 table 拖过来以后，我设置一下这个 table view 的约束这个 table view 约束比较简单距离上面是0上下左右都是0，是不是可以了是吧？距离上面是0是相当于谁来说呢？top layout guide 来说不要忘记了是吧？因为它默认的相当于它最近的那条线来说，就相当于这个 top layout guide 的那条线来说的，明白吧？就是不会就当然我这个 table view 展示的内容不会挡住用户这个什么电池WiFi 连接状况，因为一般情况下你不要挡住用户这些东西如果你挡住了，就视为用户体验不好，我们现在运行一下看一下我们的一个结构，有没有达到我们想要的一个东西好，那现在呢，大家去看上面是一个能滚的一个 table view 是吧？下面有一个条是吧？下面有一个条其实我们之前讲到这个 table view 一些属性，我也说过东西。其实你想在 table view 下面搞个条，有个简单的做法，是不是有个属性来的？叫什么 table footer view 还记得吗？还记得吗？是不是有个属性叫 table footer view？ 可以在 table view 的下面搞个条还记得吧？那我们大家思考一下在我们这里情况下，用这个属性合不合适大家可以先思考一下。那这样吧，我先就搞些假的数据为了演示等一下这个问题大家可以先思考一下，在下面搞个 table footer view 可不可以？那我既然想显示数据，得干嘛？首先设置什么？数据源设置数据源。那我的控制器成为它的数据源以后得干嘛？稍等一下，这个断句花好，得遵守一个协议是吧？经常复习一下这个应该第一天就讲了。那个 UR table view，UR table view 是吧 ？data source 注意这2个东西不要敲错了昨晚有个同学问我问题，他说为什么方法敲不出来因为他的协议写错了，他2个写的都是这个数据源所以他敲不出代理方法，对不对？不要犯这种错误是吧？那我就实现一下它的数据源方法假如我们这个是一个单组数据就不搞多组了首先返回是行数的方法，来个 table view number of rows insertion 假如说我们这里有40行数据下写有4行数据再来一个方法，返回每一行显示的什么？显示的 cell 来个什么 table view cell for row index path 是吧？按照我们传统的写法，我就来个首先定一个纯用标识比如将来我们这个是展示9的就写个 1 写个 1然后首先假如我现在首先用系统自带的这个 cell
啊，首先我们去缓称词里取，是不是来个 table view， 来个 DQ view， usable 把 ID 放进去是吧？但是缓称词一定有吗？不一定有是吧？所以我们判断一下，这个 cell 等于空，我们就自己创建一下这个 cell 是吧？来个 URTable cell， 来个什么 alloc， 来个什么隐匿位置 star 是吧？隐匿位置 star， 这里我就来个样式 URTable view cell star， 我们来个 default 来个 ID。好，这些东西写好了，然后我们是不是就得设置一下数据，对不对？就我设置一些假数据嘛，来个 text label， 来个 text 啊，就随便设这个数据，就为了展示一个东西嘛。好，数据设置好以后，我接下来是不是返回这个 cell， 对不对？啊，没问题吧？这些东西应该都很熟练了。好，这个东西写好以后，我们注意看啊，注意看啊。好，首先它确实有4行数据啊，确实有4行数据，因为我告诉它一共有4行啊。那接下来啊，注意听，接下来我就看一下啊，搞一个 table footer 就可不可以啊？既然搞个 table footer， 那我是不是得设置它的一个什么属性是吧？设置 table 的一个 table footer 这个属性，对不对？那你首先是得拿到这个 table 啊，对不对？也就意味着我得拖一根线到我的控制仪上啊，搞一个属性引源的这个对象，到时候通过这个属性能访问到我这个 table 对象，哎，能明白吧？好，这个属性搞好了以后，接下来我来到这个点 m 文件这，好，点 m 文件这，好，我就设置一下它的 table footer。那我首先就搞个普通的 URL， 然后设置为它的 table footer， 所以我随便来个 footer 吧，来个 footer， 来个什么 URL， 来个 alloc， 好，来个隐匿的，然后我就给它一个背景颜色，让你能看得见，来个 footer， 来个 background color， 来个 UI color， 来个 red color， 然后给它一个尺寸嘛，来个 footer view 的 frame 我就下写一个 cd remake， 我就下写一个0随便下写一个，好，写好以后我就设置一下 table view 的table view 的什么 table footer view， 它是不是有这个属性，可以在 table 的下面搞一个条搞个困件，那你随便搞个困件是不是都是可以的，对不对？我是不是可以把这个 footer 这个困件，哎，复制给它，对不对？好，我们注意看。好，现在我们看广告，哎，你注意看，确实是不是有个条？但是你发现这个条有什么特点？当我往上滚动的时候，你还能看到这个条吗？看不到。但是在我们这个案例的，我们的实际需求是什么样的啊？就是用户不管是怎么滚动，他都要一直能看到这个条。为什么？因为用户要知道他当前买了哪些东西，而且也方便他清空购物车和购买一些下订单，对不对？啊，如果你这个列表比较多，数据比较多，那你意味着，如果你用 table footer 意味着什么？你得滚到很后面，你才能下订单，对不对？哎，能明白吗？所以我们这个案例下就不适合用这个 table footer， 因为这个 table footer 它有个特点，它是显示在内容的最后面，能明白吧？显示在你的 table view 展示的内容的最后面，哎，能清楚吗？好，不清楚吗？比如我这个三角，我这个约束搞一下。好，那具体下面是0吧。好，注意看，现在我就让它整一个控制就是这个 table view 啊，注意看，好，现在首先就假如说我用 table footer， 你一开始能看到这个条吗？看不到，是不是？我说了 table footer 在哪里 ？table footer 在内容的最后面，明白吧？所以以后你是自己搞一个困件了自己搞一个 URL， 还是说你用这个 table footer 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要不要用户滚动这个列表的时候，你要不要一直能看到这个条，明白吧？如果你希望用户不管怎么滚动这个列表，我都能看到这个条，那你就自己添加一个 URL 和我们的 table view 在一个层级上面，哎，能清楚吧？但是如果你是想滚到内容的最后面，才能看到这个条，你就用 table footer view， 哎，能清楚吗？能清楚这是什么时候用什么内容是吧？像我们这个 table footer 它一般在什么情况下比较适合呢？一般什么情况下？就是上拉加载更多，因为上拉加载更多它有个特点，是当你滚到内容最后面，就已经没有什么内容了，是吧？所以用户，比如这里搞个上拉加载按钮，用户点击这个上拉加载按钮，再加载一些新的内容出来，对不对？哎，能清楚吧？所以以后你是自己搞一个条，还是说你搞 table footer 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要不要一直能够看到这个看到这个空间，明白吧？要不要一直能够看到这个空间？但这里还有一个细节，不要听点有注意有细节比如这里现在确实有个条是吧？但是刚才我把这个困件的宽度设置为多少了？对，设置为0了。设置为0后，你发现这一堆显示是不是还是没有问题的是吧？这是我们 table footer 一个特点只要你把这个困件设置为我们 table view 的 table footer view， 或者是 table header view 它干嘛？它的宽度会默认填充整一个 table view， 明白吧？也就意味着这个值你不管设置多少，它都会默认填充整一个 table view， 哎，能明白吗？比如说我这个换个 table header view 其实 table header view 也是一样的，哎，你会发现它也是填充整一个什么 table view， 明白吧？所以这个细节知道就行了这个内容所以以后我们
要考虑清楚你是用什么技术是吧 ？Table Footer 还自己添加一个，取决于你要不要一直能够看到这个条，要不要一直能够看到它。好，那这个整体的一个架构我们算是大号。那接下来我就把里面的一些东西处理一下我们观察我们这个程序我们先把里面一些东西处理一下首先这个上面既然是个 table 是吧？但是里面每一行肯定是一个 cell 是吧？肯定是一个 cell。那这个 cell 我们观察这个 cell 有什么特点这个 cell 你说用系统自带的 cell 能完成我们的需求吗？肯定是不行的，因为系统自带的 cell 只有一个隐秘就有一个 text label， 还有 detail text label 是吧？很明显这一块肯定是我们到时候要自己去添加的，对吧？那很明显这个肯定是需要我们干嘛？自定义 cell 对吧？肯定是需要我们自定义 cell， 对不对？好，既然是自定义 cell， 那很明显既然自定义 cell， 大家想到自定 cell， 你首先想到第一步应该是继承了系统的 URTable cell， 写个自己的 cell， 对不对？好，那我首先就继承了系统的 URTable cell， 搞一个自己的 cell。那由于我这个 cell 将来是展示9的，我就起个名字吧，就 time1 cell 可以吧？好，那这个 cell 那 cell 新建好了以后，那居然是自定 cell， 而且这个 cell 你发现一个特点，它每一行的高度都是不是一样高的，是吧？像这种等高的 cell， 我们最简单的自定义方法是通过 storyboard 的方式，对不对？那接下来我们就通过 storyboard 的方式去制定这个 cell， 明白吧？制定 cell， 那既然是通过 storyboard 的方式去制定 cell 如果你之前你还没掌握，就注意听了，怎么通过 storyboard 的方式去制定 cell 好，首先我们来到这里展开这个控制器，是不是找到你想要的那个cell 是吧？但这里你有发现有 cell 吗？没有，注意听了，你首先点击选正这个 table view， 选正这个 table， 把这个 plot type cell 的类型个数改成1，你发现是不是就有个 cell 出来了？就相当于什么？相当于之前因为我们之前拖的是一个什么 URTable view controller， 如果是一个 URTable view controller， 它默认就已经把它这个改成1了，所以你能看到有一个 cell 是吧？但是我们这个是我们自己拖一个 table view 你只需要一个道理，只需要把什么？把这个 prototype cells 改成1就可以了，能明白吧？好的，接下来我是不是说过 storyboard 通过 storyboard 去制定 cell， 你只要找到这个 cell， 然后这个 cell 指的就是这个白白的这一块是吧？你只要把这一块当成一个什么？当成一个 cell 的 XIB 文件去用就可以了。接下来只要在这里添加子空间，设置子空间约束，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好，那首先我就添加子空间我就搞高一点比如说搞到70，搞到70以后我们看一下我们有哪些子空间先看一下，有一张图片是吧？有个 label， 这一类我都自己添加。其实这3个用系统自带的也可以是吧？但是我就不用系统自带的，我就所有的都自己添加，这样也方便大家学习东西。因为这些东西你不用系统的话，到时候也不会受到系统的一些影响一些限制是吧？就所有东西都是我自己写的是吧？就不会受到系统的影响。但是按照我们刚才，我如果想添加所有的就这些东西我都自己添加，那我们添加哪几个空间？首先我们明确一下这些空间用什么技术去做。首先这个展示图片里面是一个隐秘就有是吧？这个搞个 label 是就可以了，下面搞个 label 就可以了。那这个加号它是能点的，它这个能点是搞个按钮就可以了是吧？那这个也是能点，是不是搞个按钮就可以了？那这一块呢？这块是显示问题，只是显示作用，搞个 label 就可以了是吧？好，都明确了以后，你看首先我们来一个显示头像的时候来个隐秘就右就可以了是吧？来个隐秘就右把这个隐秘就右拖过来以后，你看点击选择的隐秘就右设置它的约束，你选择点击隐秘就右，点击这个位置，首先把这个勾去掉是吧？就是我希望它距离上面是10吧，距离左边也是10距离下面也是10，明白吧？然后这时候我是不是只要设置它的宽度是不是就可以了是吧？就设置个50吧，下去了。这个你到时候你自己调整写好以后，那接下来是不是还有个 label 是吧 ？label 就显示它这个9的名称的 label 放在这里，拖到这里以后注意按住键盘的 Ctrl 键，拖一根线给它，我让它们顶部对齐，然后设置它们一个水平间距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而且我说过 label 是不是可以不设置尺寸的？因为到时候会干嘛？会根据它的文字内容自动计算它的尺寸，对不对？那如果你觉得这个值太大了，点击这个位置，找到它这个约束，然后把这个值改成你想要值，给它改成10，调个回车是不是就可以了，对吧？然后复习一下，还记得吧？好，我还有个 label 是显示价格，label 稍微调一下那个东西吧。比如说我到时候希望它的文字字体是这个橙色，就把它字体改小一点，就改成15吧，下去一个15，然后放在这里以后，然后我让它和它左对齐是不是就可以了？然后让它和这个图像底部对齐是不是就可以了？好，这个设置好了以后，我就更新一下好，那这个 label 也搞好，这个 label 也搞好以后接下来还有一些东西我就待会处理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右边这3个东西搞定，
那这右边这3个单元很明显，这2个是按钮，这个是 label。那你说先搞定哪一个比较好？先搞定哪个比较好？先搞定加号还是先搞定减号？肯定是加号，因为这加号是不是连着这个复根键是吧？对吧？所以这个比较方便嘛啊，你考虑一下怎么搞得进。好，那首先我们就把这加号搞好，加号啊，但是这个加号啊，我们先把这个按钮拖进去吧，把这按钮拖进去，也就意味着我得搞一个按钮，搞一个按钮。好，拖进来以后，首先它显示的是一个加号文字是吧？那我直接可以把它的文字改成加号啊，改成加号，改成加号以后，然后把它的字体这个太小了，改大一点吧。就改成40、30吧，改成30，然后我把它改成粗体吧，稍微要看到，哎，这样能看得到呀，没搞成功，把这个改成这个改成30啊，改成30就改大一点吧，好，改大，调回撤，哎，现在能看得到是吧？啊，但是这个文字大家注意看，这个文字好像不是居中的吧？发现没？好像是往下偏一点，对吧？那其实系统自带的加号文字就是这样，为什么？因为它上面有一个透明的一个像素，看见没？上面有一个透明的像素啊，其实这不是我们的问题啊。如果你觉得这个不好看的话，到时候你可以让你的美工做一张好看的加号图片就可以了，是吧？我设置为按钮人面设置也可以，是吧？那我们可以试一下其他的文字，看行不行？加号是吧？还有这个行不行？看这有没有加号？哎，这个有加号。哎，这不就矩阵了，对不对？看见没？这不就矩阵了嘛，对不对？哎呀，这个黑色太难看了，我就不搞了，就用这个加号，不搞了嘛，吃它一下就行了，这行。那接下来我就设置一下它的字体啊，明白吧？啊，这样设置它的约束，好，我把这个去掉，我让它距离这边是20吧，就大一点嘛，距离是20，好，让它距离左边是20，好吧？距离左边是20，让我让它垂直矩阵啊，垂直矩阵也就意味着我只要设置它距离这边是20，然后再设置它什么中间点的外置和复根键一样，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啊，一样可以，但是这样吧，我就把它的宽度、高度也限制一下，不要搞得这么难看。我就希望它是一个正方形吧，希望正方形比较好看一点，就搞个35可以吧？啊，这些约束比较简单。那我接下来更新一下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啊，就没有更新成功，我就点击这个位置，就全部更新一下，稍微微调一下。好，那这个加号按钮搞定了以后，接下来我们就搞定这边的一个 label， 这个 label 我就拖一个 label 过来，放在这里啊，我让这个 label 和它等高吧，将它等高，而且跟它底部是对齐的，就是它们距离下面这是一个固定的间距。那这样吧，我让它和它顶部对齐，然后让这个 label 和它底部对齐，那这样它们底部是不是对齐，而且是高度是一样的，对不对？啊，对吧？然后我让它两个有个间距吧，这两个间距我就搞个小一点的间距吧，比如说是5吧，啊，可以吧？而且它默认也相当于加号按钮来说的，因为它离这个加号按钮最近，明白吧？啊，明白？好，5，那个5搞好了以后，那接下来我就设置一下它的宽度吧，我希望它也是个正方形啊，就搞个宽度好看一点啊，没什么任何意义。好，那这个 label 搞好了以后，或者 label 的文字调一下，当时可能显示出01345这种数字是吧？比如它假设说它显示是你，发现这个显示你的这样是不好看，对不对？我们最好是什么？最好是居中是吧？居中是不是点击这个位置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啊，点这个位置，它的文字就居中了。好，那这个搞好以后，接下来啊还有一个简化按钮，接下来我就把这个复制一份，把它加上复制一份，拖到这个位置啊。拖到这个位置后，我让它让这个我点击这个加号，我让它和它什么顶部对齐，是不是就可以了，是吧？顶部对齐以后，再让它和它一个水平的间距吧，水平距我这样设置吧，就点击这个位置，啊，怎么设置可以啊？我就展示不同的方式，就它们也是5以后我就更新一下，看大家行不行？哎，你发现也是可以的啊，也是可以的。但是大家有个疑问，就是我把这加号按钮先把文字改掉。我刚才在设置的过程中，我有设置这个按钮的宽度和高度约束吗？没有吧？但是大家注意看，我点击这里，你看这里是不是有个宽度、有个高度约束啊？那为什么有的？因为这个按钮是我复制过来的，是我从这个按钮拷贝过来的，明白吧？所以以后大家你去拷贝一个混件，它里面一些它自己的约束，它会被带过来的。什么叫自己的约束？就这些宽度和高度约束是不是添加到它自身上面去啊？是不是它自己的一些约束，对不对？明白吧？所以你拷贝过来的会把这些约束带过来，哎，能清楚吧？好，清楚这点以后那这个 cell 我们说是制定好，当然 cell 制定好了以后，接下来我是不是得把它运起来？那你想把它运起来，大家回忆一下，我们怎么把它运起来？首先你得改什么啊？得找到这个 cell， 改它什么？把它类名改一下吧，因为你现在这个 cell 是个 UI table cell， 但是我希望它将来加载出来是什么类型的 cell？ 我们的 XMG1 cell， 对不对？这一步不能忘记了，首先把这个改成 XMG1 cell 啊，但是这样还不够，到时候你想把它运起来，你还得改它一个东西，还记得吗？对，存运标识，到时候它根据这个存运标识来到你 Storyboard 才能找到这个 cell， 能清楚吧？好，那接下来这个搞好以后，这两步不要忘记了，接下来我们来到我们控制圈，把这个 cell 运起来。那既然我想把这个 cell 运起来，首先得包含这个 cell 的头文件，
来个参记万 cell 和参记万 cell 啊，这万 cell 搞好了以后，那接下来啊，下面我就把这个 cell 运起来。首先我定一个纯运标识，然后直接去缓成值里取出就可以了，是吧？啊，是不是就不需要去判断了呀？啊，但是你去缓成值里取了最真实的类型，是不是就我们这个参记万 cell 啊？为什么不用判断呢？是数据代码就不要它啊？为什么？我之前怎么说的？首先去缓成值里取，如果缓成值里没有，并且你也没有注册的话，它会自动去 store word 找有没有这种标识，这样是吧？那它去 store word 一找，哎，发现确实有一个 cell， 而且这个 cell 就是这种标识的 cell， 它就会加载这种类型的 cell， 并且绑定这个标识啊，返回给你，能清楚吗？好，那这个 cell 啊，目前的时候我们就搞好了，得运起来，我们就运行一下啊，看这个 cell 啊能不能运起来。哎，注意看这个 cell 确实是运起来是吧？确实有这么多 cell 啊，应该是有4行 cell， 因为我们告诉他一共有4行，只是我们没有设置数据而已嘛。哎，能明白吧？啊，明白啊，这个 cell 确实运起来啊，没有什么问题啊。但是啊，对照我们这个示例程序啊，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大家可以看这个视频，你发现这个啊，这个按钮它是不是有一个圆形的一个背景啊，是吧？圆形背景，其实这个圆形的背景怎么做呢？有很多种方式啊，你可以搞一张图片，搞一张这种圆形的图片，设置为按钮的背景图片，是不是就可以了？就到时候啊，这其实也是最简单的做法。到时候你给你的美工，让你美工做一张这种圆形的图片，然后设置到这个按钮的背景图片，是不是就可以了？对不对？啊，这是一种方式啊。那我这里呢，啊，其实我告诉你，这里我没有用图片啊，我们并没有采用图片这种方式。但图片这种方式肯定是可以的，也是最方便的，也是开发中最常用的啊。那今天我就带大家啊，就教大家一个新的东西，就怎么不搞图片，通过代码的方式做这种圆形的按钮，明白吧？这种圆形的按钮，能清楚吧？好，那我就换个视频。